Taijo, City of Fortune and Harmony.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您正在收看的是俄罗斯之声新闻报道。今天是2013年9月27日，我是马奥。联合国安理会今天将对叙利亚化学武器的问题进行投票决议。前一天，美国与俄罗斯代表已对这份文件内容达成共识。文件中并不包括如果叙利亚化学武器没有移交给国际社会监管，就会对其采取武力的条款。美俄同意销毁叙利亚化学武器